好，接下来是用那个活塞上墨的钢笔，活塞上墨式的钢笔来上墨啊。那一样，拿一张卫生纸。那我们前面有讲过哈，先让活塞头靠近笔尖，吸墨的方式就跟用那个打针的注射筒一样的意思哦。当活塞往上跑，就把墨水吸进来。那一样是把笔尖片泡在墨水里。没有吸到墨水，不用惊慌啊，因为可以看得到笔尖片没有整个浸在墨水里。那这边讲一段我个人觉得蛮有趣的哈，就是有的人会觉得什么谁家的墨水瓶设计的不好，但是说真的啦，啊，你这个墨水用到最后的时候，谁家的墨水都是吸不到啊，虽然。现在有几款是有做其他设计让你吸得到，但大部分一些老牌子的墨水，它底下都是平的。哦、墨水瓶设计的好不好是一回事啊，重点是人是活的嘛。像这个，因为墨水一直用，它就往底下。墨水一直在使用，它就往下降，往下降。如果你要直的擦，就会吸不到墨水，所以你就把它放斜啊，让墨水集中在这里啊。无论墨水瓶有没有设计，你都可以做这样的动作。啊，像我们长期都用同一款墨水的，如果墨水到很底下的时候了，就把它倒到新的一瓶里面去就好了啦。那真的不行的时候，就是有人就拿那个注射器针筒，就直接把它吸起来加了。哦，但是我也不知道这样子叫做设计好还是不好了。不过，那墨水瓶就是这样很可爱。哦，接下来把它变了一个斜度，哦，变高。哦，不是笔不好哈，先讲哦，是没有正常使用，所以吸不到墨水。不是笔不好，那可以看一下，如果笔尖片呢，大概四分之三在墨水头的时候，我已经可以吸得到墨水，它一样，也是吸不到全满了。吸不到全满是正常的，吸到全满是不正常的。如果谁每次都可以吸到全满的，那我是很敬佩他。哦 ，OK， 就这么简单，就跟拿针筒去吸水一样的意思啊。你就把墨水吸到笔的肚子了，你就可以用了。这里面没有什么了不起的技术了。哦，也看过这一段就知道说，也不需要去什么。网络什么知识家去问啊，有看过就知道了。一样快速回过去，这就是为什么不能把 sponsor 放在正中央，因为摄影机没办法对到焦。
笔尖片都会沾到一些的墨水，那一样上了墨就可以写。那这里大部分的钢笔啊，除了比较多的钢笔，它设计这个握位是圆柱形的，有一点斜度的圆柱形，然后在前端的部分哈。在这个前端的地方，可以设计有一个坎凸起，意思是说我们拿笔的时候前面在用力，它不会这样子滑过去。那这个握位的部分有各式各样的设计，那也很难说哪个就是好，哪个就是不好了。但在我们中文书写上，前面有一个坎，前面有一点点凸起会比较好一点，我个人的意见呢，哈。那圆形的握位有一个坏处是，如果你没有使用过钢笔，你不知道你在写的时候，这个笔尖片到底是朝哪里，因为拿起来都是一样。大致上笔尖片都是朝你的正前方啊，些微的往上。那前面我都有讲过说，如果你写的觉得说笔尖有卡卡的，有些笔画会觉得不顺的时候，就把笔尖朝向你以你为中心的十点方向那个范围去试试看。大致上是这样。如果你这样子写，像这样的笔画，如果你觉得说会这样卡到，那你就把笔尖调整一点，往这个方向。几乎大部分的钢笔都可以解决啊。那这个。这为什么会这样，跟钢笔设计原理的这个切缝有很大的关系哦。因为这个切缝切在正中央，所以呢，当你去写某些笔画的时候呢，会因为施力的关系，对不到焦啊，简单说大概是这样，一点，这是切缝，有时候会因为你施力的关系，让这颗一点啊，比如说这里是受力，用力，就让一点有些微的错开，本来应该是这样，些微的错开，那。整个一点呢，它唯一的锐利面就是这颗球切一半，这里会有锐利面，它那个锐利面就会有刮到纸的感觉，那剩下的下次再说。